停止咳化痰，你做对了多少？只要咳嗽就马上找止咳药吃。医生说别急别急，先分辨你的咳嗽是干咳还是有痰。咳嗽本身它是一个保护自己的机转，它必须把痰清出来。所以你若是有痰的咳嗽，你那个镇咳药就不能用得太强，以免痰液反而积在身体里面。喉咙有痰，止咳药就要小心吃。很受欢迎的甘草止咳水，有人嫌贵就直接拿甘草片含在嘴里。虽然甘草的确有止咳化痰作用，不过剂量难拿捏，医生建议小心为妙。还有咳嗽就不能吃甜食吗？有例外，蜂蜜还有麦芽糖吃了还能止咳。甜麦芽一般来讲，它都是搭配白胡萝卜，它主要是针对那个热咳。那若咸的麦芽糖，它本身是针对冷咳。治疗咳嗽不出错，止咳才事半功倍。